大家好，欢迎收看猛哥瞎瞎叫。上一集和大家说了基本的天平浮标搭配，你们还记得吗？这里再给大家复习一下，1号等于 0.07 克，1分等于 0.375 克。天平吊组该计算的重量是8字环或别针，大约以 0.08 克来算。2只钩子以 0.18 克来算。还有天平就要看实际是多重了。今天我们要再更进阶一点，并且做实际的配重。很多新手朋友，我问他们在量水深之前有没有做配重，很多都说没有，有的甚至不知道什么叫做配重，然后就直接量水深，水深量完就开始吊。这其实会有2个比较不好的影响。第一个不好的影响可能是浮标的敏感度会不好。第二个就是水深可能量的会不太准，这些都是有可能的。所以我们要记住开始钓之前最重要的2个步骤，就是先配重，然后再量水深。在这之前，我们先认识一下什么叫做吃水线，还有残存浮力。我在浮标角上，这只浮标的浮标角上，简单的缠了一段牵丝，这个牵丝是有重量的。好，我们就先把它假设说这是钓组的重量。吃水线就是浮标和底下重量在水里达到平衡以后，水到达我们浮标某一个位置，某一个位置，那个位置我们就叫吃水线，有点像船的吃水线一样的意思。接下来我们把它放到水里看一下。现在我们将浮标放到水里，让它浮力和重量平衡一下。现在平衡了，看到水和浮标切齐的地方，那个位置我们就叫吃水线，这样看得清楚吗？这叫吃水线，吃水线的位置。那什么叫做残存浮力？假设我们这只浮标它有1克的浮力，那底下的重量我们假设是 0.96 克。好，那我们上面剩下浮力就只剩下 0.04 克，这就叫残存浮力。我们残存浮力剩下 0.04 克。如果说再给它 0.04 克的重量的话，好，它的你看这个红色的头不见了。好，这就是残存浮力的意思。好，这样子。我们设定浮标吃水线的位置，越靠近顶端的话，越靠近这个顶端的话，就越敏感，越靠近顶端越敏感。它的残存浮力会越小，然后浮标就会越敏感。底下只要有一点点动静的话，我们都会看得蛮清楚的。但是相对的，它的杂讯会比较多。它如果吃水线设定离顶端越远，例如说我们设定到这里来，这个地方的话，它残存浮力就会越大，浮标的敏感度相对会降低。虽然可以降低杂讯，但是如果太过的话，可能下次在底下吃了，我们都看不出讯号来。我们现在把同样这只刚才我们测的这只浮标，再缠更少一点的牵丝上去。等一下我们来一样放到水里来比较看看，它们2个有什么不一样。好 ，OK。一个比较多，一个比较少。
好，我们现在就拿去水里试试看。我们看一下这2只浮标，都是2分的，一模一样的浮标。好，然后左边这个缠的铅比较多，右边缠的比较少一点。那我们给它放到水里，左边的这一只，右边的这一只，左边的抬过去，拉过来一点。等一下，拉过来一点，好，这样子清楚。好，我们比较看一下，左边这一只浮标是缠铅比较多的。好，那你看一下它的吃水线位置，吃水线位置离顶端非常的接近。好，在一个其实蛮漂亮的位置。好，我一般钓这只标的话，我也会调在这个位置。好，它离吃水线比较近，所以它的残存浮力比较小。那残存浮力比较小的话，它相对的话就比较敏感。好，我们在上面给它一点力气，给它一点力试试看。好，轻轻压一下。好，轻轻压一下，你看它的讯号就非常的明显。那你相对的虾子在底下轻轻的碰到，你就会马上知道。好，但是相对的啦，它的杂讯会比较多，特别是在水泡区的话。那我们看一下右边这一只缠铅比较少的这一只浮标，你看它吃水线位置，这一只是缠铅量比较小的，吃水线位置它离我们顶端还有一段距离哦。好，所以它的残存浮力还蛮大的。我们看一下，残存浮力比较大的话，我们一样刚才差不多的力量来压它一下。你看，它讯号其实是出不太来的，没有办法把浮标压下去。好，你一定要到很大的力量，才有办法把浮标压下。你看它上来的力量多大，就是说它的残存浮力还有多大。好，你看这样子。好，相对的比较没有那么敏感，但是它比较不会有杂讯。哦，水泡区的话也比较不会受到干扰。好，我现在制造一点波浪给你们看一下。看一下左边这一只，这一只的话，如果说不会控线的话，会蛮难判断的。那右边这一只的话，右边这一只它就比较不受干扰。好，是这样子。所以说，我个人建议的话，如果说我们钓比较近水区的地方，我们可以用左边，好，左边这样子，它的残存浮力比较小，然后就比较敏感。那如果要钓水泡区的话，我们就不要调那么敏感，但是也不能像这一只这么浮，这只实在是太浮了。好，水泡区的话，建议的话可能就再上来一些，过来一点看比较清楚，大概这样子吧。好，这样相对会好一点。好，牺牲一点敏感度，好，但是比较不受杂讯影响啦，特别是新手，好，还不会控线，或者比较不会判断讯号的时候，建议是先调浮一点。上一集教大家的是初算天平浮标的搭配，避免大家一开始就买到不匹配的东西。好，即使我们用计算机，精算到天平和浮标搭配到刚刚好，也不代表可以直接就这样子去做钓。这里有很多因素。第一个是浮标吃水线的位置，同样标示3分的浮标，
每个厂商它设定的吃水线位置可能都不一样，以及有些许的误差，或者是预留的安全值，这个和我们自己理想的吃水线可能也有落差。好，我们接下来我们试一下这支浮标，这支展鹰 T5 的16号，16号就是3分浮标。这支浮标我个人是蛮喜欢的，而且它的敏感度应该会很不错。你看它的尾，浮标尾是做滑尾的。好，16号浮标的话，它的应该说浮标的浮力应该是多少？上集有教，大家还记得吗？我们就把16号乘以 0.07， 这样算起来大概是 1.12 克。来，我们把吃饭的家伙拿出来。好，我剪了一段铅丝，1.12 克的铅丝。好，1.12正确。我把它缠到这个浮标角上。等一下我们放到水里面看一下这只浮标会是什么状况呢？ OK， 我们放到水里去试一下这样子。我们来看这只浮标，这一只是16号的标。好，我底下正好给它一个16号的重量。我们来看一下吃水线在什么位置。看到了吗？这是厂商设定的吃水线。好，厂商设定的吃水线位置正好在这个白色的下缘。好，这是厂商设定的吃水线位置，但是我个人比较理想的位置会是在这里。好，你看这里有个黑线，黑线，然后还有到最顶端。好，我会取它中间，大概在这里，这是我自己个人比较喜欢的吃水线位置。新手的话，可能比较建议说，在调到黑线就好，先不要掉这么敏感。好，所以说厂商设定的吃水线不见得是我们要的，不是我们理想的吃水线。所以说我们不能光这样计算就把它当作实际的，我们还是要到钓场自己再来配重一下。我们所使用的母线厂牌，还有它的粗细号数也会有影响。好，再来比较重要的是水质也会有差。你在家里量好的结果，和你去钓虾场量出来的结果，可能也会不一样。甚至说你今天去钓虾场钓过了，已经配好重，过2天又再去同家钓，最好还是要再重看一下配重，因为应该也会不一样，甚至这样也会不一样。然后还有一个也蛮重要的，就是说每个厂牌它对吃水线设定的位置不一样。好，大部分它都会设定的吃水线，大部分都会预留给我们。好，有的人的吃水线可能会设定在这里，好，有的人可能会设定在这，好，大部分都会预留一些空间给我们。但是有一些手工坡，好，它可能，例如说啦，这一只是16号，16号就是3分嘛，3分它的意思可能就是说，直接你配到3分的话，它是灭顶，正好到这里。好，有些手工坡它是这样定义的，所以这个要去了解一下，这也蛮重要的。接下来我们简单来绑一个机场做钓组，好，等一下实际的做一个配重，给大家看一下。
好，完成。好，这是一个机长错的线组，好，可以适用在短标或者长标上面都可以。好，那我接下来，我挑了一个雨纱天平，好，雨纱天平，它写8号专用，重量是 0.49。我们要看清楚它底下，他说此线是绑死的状况下，它可以用8号。好，但是我们有用轻灵环或欧圈的话，好，用轻灵环的话，他说要加一个1号金箍棒。好，那我们之前学过嘛，我们试着算算看。现在天平的重量是 0.49， 它这里还有附赠一个别针，我就用它附赠的别针。好，它附赠的别针是 0.05 克，所以这时候我们就用 0.05 克来算别针的重量。好，然后再加上2只钩子的重量，像是 0.49 加上 0.05， 是 0.54。0.54 再加上2只钩子的重量加 0.18 上去的话，大概是0.72公克。0.72公克的话，我们算号数的话，算浮标号数，我们大概可以用到10号浮标，10乘以 0.07， 好，等于 0.7 克。好，虽然我们刚刚算 0.72 克，但是相差 0.02 克，其实是还算安全啦，我们就先这样配吧。OK， 现在我实际配重给大家看。我们到钓虾场以后，第一件事就是把所有东西都组装上去。我先把东西都拆出来。浮标、天平。好，我们看一下天平，这个天平它顶端是一个圈，好，所以我们用别针去扣它，好，用别针去扣它，扣起来。它有些天平它上面是做一个别针的，那我们就要用8支环去扣。OK。浮标也给它装上去，一个一个穿好。这个是在最顶端的，第2颗在中间，第3颗在标角。不要穿过它，然后底下一个太空豆推上去。OK， 浮标也装好，接下来钩子还没装。轻灵环的钩子，装上去。上去，然后挂上饵。饵的话，今天我们用刺尾青吧。好，大部分很多人用刺尾青是基本饵啦。我们今天用刺尾青来试给大家看。去头去尾，去头去尾。留中间，然后勾上去，勾上去，另外一门也勾上去。
好 ，OK， 这样我们吊组就给它组装完成了。好，吊组组装完成。它有个很重要的事情哈，我们组好以后，记得先把水深拉浅，水深拉浅哦。好，为什么要这么做？等一下再告诉大家。好，我们拿到水里去试一下。漏了说一件事，这只浮标以我自己理想的吃水线位置的话，我会设定在这有一条银线，银色的线，大家看得到吗？好，银线到最顶端这里，一般我会先设定在这两个中间。好，这是我的理想位置，所以我要先试试看目前的配重有没有到达我理想的位置。来，我们看一下，这是我们刚组装好的短标天平吊组啊，成组的短标天平吊组。好 ，OK， 还有我们把整组丢下去以后，看一下吃水线位置，看一下。这个吃水线位置有点太浮了。好，我们假设我们那个理想的位置在那一条银色的线，这时候我们该怎么做？我们再把它加铅下去，让底下的重量更重一点。好，就是让我们的浮标残存浮力不要这么大。好，我现在去加铅。不好意思，我刚才在绑线组的时候漏掉一个零件。好，就是这个铅皮豆，它可以让我们缠铅上去。它是在别针上面这里。好，我现在来缠铅。我现在加了一段铅上去哈，那我们再看一下我们的吃水线。好，再把吊组丢到水里看一下。糟糕，加太重了，浮标整个沉下去了。那我们等一下再修剪一点重量。我们把铅丝修剪到剩这些，好，再放下去试试看。OK， 看一下。差一点，好，还是没有到我们理想位置，底下重量还是有点太重了，看一下，好，太重了，还需要再修剪掉一些，好，我再来修剪。这次修剪完剩下这一些，好，我们再把它放到水里试一下。丢到水里面去。看一下，哦，这一次是不是修剪到我们要的位置啊？我看一下，把它拉过来一点。好，已经差不多到我们银色那一条线，有没有？好，这是我们刚才说我们预定的吃水线位置，有调到这里的话，那就算配重完成了。好，配重的话要有耐心，要慢慢修到正确的位置，这样你后面才会吊得好。刚才有说过，配重之前要把水深先拉浅。好，现在我为大家说明这是什么原因。假设我没有把它拉浅，导致我有东西躺在池底下。你看我的天平钩子都是平躺在水底下，这样子的话，变成说我的浮标
吃不到这些重量。你看线都是斜的，线都是弯曲的。好，没有吃到它的重量就失去配重的意义。我们必须让所有东西，包含钩子、天平，还有饵，都是在半空中的。所以我们一开始配重的时候，就要先把水深拉浅，不要让这些东西是躺在地板上，这样量出来就不会准。你看现在这一只，这是我们刚才配重好的钓组，现在有东西躺在地板上的话，你看浮标吃水线不是在一个正确的位置，所以这很重要。在配重之前，一定要把水深先拉浅。我们在配重的时候会遇到3种状况。第一种就是我们刚才在示范配重的时候遇到的状况，就是浮标有点太浮了，所以我们需要加重。那加重的话，有这么多东西，有这些，好，有铅片、铅丝、咬铅，还有金灵环，都是我们可以拿来配重的工具。好，刚才我们为大家示范的是铅丝，那铅片其实也是大同小异的意思啦，只是说它比较大片，我们要修剪。铅丝还是比较方便，它是一条一条的。好，我们就是把它缠上去，再做修剪就可以了。那咬铅的话也是有人用，但是咬铅它有一个地方会比较麻烦一点，因为咬铅你看它每一个的大小都是固定的。好，有时候我们会遇到这种状况，比如说我加上一颗咬铅，好，可能变成说这个浮标变得太沉，但是把它拿掉又变得太浮，这就有点尴尬。它不像铅丝，我们可以自由的去修剪它。那金灵环的话，金灵环大部分都是拿来应急用的啦。例如说浮标太浮了，我们可以加个1个或者2个金灵环在天平上面。好，这临时应急的话，可以用这个来做配重。然后第二种状况的话，就是我们配重的时候量下去，刚刚好，那就恭喜你了，那就不用再调，有达到你的理想吃水线，那就不用再做任何调整，直接量水深，直接钓就可以了。第3种状况就是浮标太沉了。浮标太沉的话，有可能是一开始计算就有错误。如果说相差不是很大的话，我们可以改变八字环或者别针的重量，或者说我们可以用下面这些东西，虾标稳定器啦，或者8炮这些8炮浮球、8炮太空豆，这些都是用来增加浮力的东西，或许可以来解救一下。虾标稳定器和8炮太空豆都是增加浮力的零件。虾标稳定器它做的比较好一点，它就像一颗迷你的阿波。好，我拆一个给你们看一下。我开起来。它很像迷你的阿波，它外表有烤漆。而且它的做工都比较好，所以它的浮力什么的都会比较稳定，然后它是比较可以重复使用的。那8炮浮球的话，我也开一个给你们看一下。8炮浮球它做工就是比较简单啦，它就是简单的把8炮塑形，然后再上色。你看其实它每一颗的形状都大概都会有一点不同，所以它的浮力比较不会那么稳定。再来用久了它有可能会腐蚀掉，或者是破裂，这都会影响到我们的浮力。再来它不能重复使用。那虾标稳定器的话，
它只要没有敲到它，没有把它敲破的话，基本上我们可以一直用下去，然后它的浮力什么的都会很稳定。虾标稳定器和8泡太空豆还有另外一个功能，特别是使用在阿波上，它可以看到底下的线的走向，好，它是增加一个目视性的效果。那我们来说一下虾标稳定器怎么使用。虾标稳定器它是中通的，就有点像我们的阿波啦，刚刚说的迷你阿波。好，你看它是中通的。那一般我们虾标稳定器的话，要搭配，好，比较建议这样搭配极小太空豆还有闪光珠。好，我现在装给大家看。假如我要装在这条线上好了，我先放个太空豆，极小太空豆，极小黑豆，拉一颗进来，再穿一个。我个人习惯啦，我上下各装个这个不是夜光珠，上下装一个闪光珠。好，在虾标稳定器的上面和下面，好，再装个闪光珠。最后再上个太空豆，极小黑豆。OK， 这样就好了。好，这样子，给它一点点空间，给它一点点空间，好，让它是可以旋转的状态。啊，这样就完成了。这是下标稳定器的装法。再来是8泡太空豆。所谓8泡太空豆，就是它里面已经有太空豆了。好，朋友们不要买错了，不要买到8泡只有写8泡浮球。那8泡浮球的话，它是中通的，那变成说你上下也要挡太空豆，你要买8泡太空豆。好，它太空豆已经在里面了。好，这直接像太空豆用法，直接拉过来，这样子，这样子就行，这样子就装好了。8泡太空豆。由于8泡太空豆它没有提供它的浮力大小，所以等一下我会帮大家每一个都实测一遍，顺便连虾标稳定器都一起试一下，做一个表格给大家参考。我在虾标稳定器或8泡浮球底下加铅，让它们达到正好没入水中，如照片中的状态，然后将铅拿下来称重，并且记录起来。虾标稳定器是有装2颗极小黑豆，还有闪光珠。以下表格供大家参考。今天的影片到这里，谢谢大家观看。不知道对各位有没有帮助？留言告诉我哦。我们下集再见。